Hello， 各位朋友，早上晚上好，这里是一老大。今天为各位带来的主题是比特币多头顽强，空头等机会。多头需要空头的帮忙，那多头到底需要空头的什么帮忙呢？我们今天影片会提到。那在进入今天的主题之前，我们先来分享今天的投资金句。Mimicking the herd invites regression to the mean。Mimicking 就是模仿 ，the herd 就是群众大众 ，invites 就是引入导入 ，regression to the mean 就是一个回归于平均嘛。所以模仿大众的话，往往会导致我们回归于平均，就是回归于大众的水平。这句话其实意义深远，那不管是在人生还是投资市场上面都有蛮高的一个指导原则。我们举例来说，其实从众对大家来说是比较舒服的，是比较 comfortable。怎么说呢？如果你没有从众的话，会有 peer pressure， 这 peer pressure 是双向的，一个就是别人会对你投入异样眼光嘛，另外一个就是一种缺失感。什么缺失感？当大家都去做一件事情而拥有什么东西的时候，你没有去做这件事情，当然你就不会拥有他们都有拥有的东西，所以这时候你少了他们拥有的东西，你可能会有一种，别人怎么会有这个东西？那我没有，那怎么办？所以是有一个，你没有从众，你会怕失去大家都有的东西。在你没有从众的时候，那你记得要为自己努力，为自己创造其他更值得拥有的价值。那这时候别人反而是没办法拥有你拥有的特殊的东西嘛，特殊的价值嘛。在你没有从众的时候，记得多为自己创造一些更美好的事物。那这个是人生上面的指导。那从众的最佳例子是什么？就是上班啦，在公司里面上班。公司上班不是坏事，但在公司上班有一件很大的坏事是什么坏事？其实在公司里面它会有薪水嘛，那有薪水那也会有阶级嘛，那一般来说薪水会跟着你的职位来做这个对等关系。所以当你在一个公司上班的时候，你领了某个薪水，如果你还去计较某个薪水的高低，其实意义不高啦，意义不高。为什么？因为在你相同 level 的人一定不少，所以其实跟你领一样薪水的人很多，那甚至你可能还有上层的主管，那这时候领的比你更多嘛。所以你在一间公司里面，就算你有升迁，你还有更上层，所以你永远就被卡在某一个阶级当中。所以你在公司上班就是被贴上标签，长久以来可能会对大部分人来说，可能是有这个 side effect， 是有一个负面的 negative 的这个影响。在公司上班的时候，会常常看到一些心理状况不是很好的人，因为你在一个环境当中被这样贴上标签，你心里有办法正常吗？很难呐。对，所以在公司上班，为什么常常会遇到一些心理比较不健康的人？以老大认为，其实主要原因就是因为被贴上阶级、被贴上标签的正常人是很难正常。对，所以其实从众不是一件好事，当然对某些人来说，它也不是一件坏事的。那对查理蒙格来说，他是认为是一件不好的事情。为什么？因为他认为投资大盘的话，就是跟大家一样的绩效。那我们在投资界当中，你一定是要有自己的 advantage， 你的优势。你的优势当然就是要赢过大盘嘛。大盘永远是我们一个挑战我们自己的绩效目标，我们至少要赢过大盘。那对这个查理蒙格，他是一个投资者嘛，他当然会希望他可以赢过大盘，所以他是讨厌只有跟大盘一样的绩效，他是讨厌这样子，他是不喜欢从众。另外一个原因是因为他认为，就是如果一个投资市场上面大家都只有买，那没有人卖的话，是一件非常危险的事情。因为有人卖才有办法买，那如果大家都不卖的话，那你这个投资市场没办法玩的啊！这个价格一直往上去，到底这个是无限往上，这是不可能的。总有一天会需要卖。一个健康的投资市场是必须要有人买有人卖，所以主力庄家也不希望这个单边市场出现，所以他在大家都是买的时候，他会做什么事情？当然是做一个反向的市场操控。好，这是今天的投资机具，那我们赶快进入我们今天主题吧。第一老大的 LINE 社群已经上线了，在影片下方资讯栏都有连结，可以免费加入。好，我们赶快回到比特币的4小时 K 线图，我们看一下比特币近期的走势。我们可以看到11月9号的时候，它其实来了一波反弹，它其实一路反弹了将近5000多点，将近6000点的一个反弹，来到这个107500。那我们其实在这个一老大的 LINE 社群里面，其实有提供讯息给大家，在11月9号3点的时候，其实有发一个图文。跟大家讲，其实目前有数据在这个时间点它是偏多的，在这个时间点可能会有一波比较大的一个波动出现。对，那我们看一下那时候的这个图文好了，这个是我们11月9号下午3点的时候发的，那时候价格还在这个101698，对，在一老大 LINE 社群里面。那有提到这个多空持仓人数比，其实在现在已经临近要跌破的一个状况下，可能会有一个不错的一个反弹，就是有反弹的机会。
因为它现在是在一个趋势线的边缘，那一般在趋势边缘不是它会继续踩稳往上，那就是跌破嘛，那跌破就会带动一波反弹，那这一波的反弹应该会蛮大的。那如果继续往上，也会有一个不错的下跌这个做空机会。在那个时间点它是偏多的，为什么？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上升先行，它的顶部它其实是有下滑，它的反弹它碰到这个下方的趋势线的反弹，其实是一直变弱的状况，那一直贴着这个下方这条趋势线，其实这样子的状况跟我们讲它往下的概率是比较高的，那最后它真的也是跌破，最后就往上了。我们这次先从这个数据的部分开始讲，我们先从多空持仓人数比，就是我们刚刚讲，就是在这边它跌破了，那它就会带动了一个不错的上涨。目前多空持仓人数比也做了一个类似趋势线的状况，它这边有一条趋势线，那目前状况又是一个貌似跌破的状况，对，那所以目前其实这个多空持仓人数比跟我们讲，短期来说它是会有波动的，偏多为主，以偏多为主，它目前是跌破的，那会不会忽然又收回？那有可能啊。那如果收回它往上的话，那它可能会有带动一波比较大的一个下跌。那如果往下的话，它当然可以带动一波好一点的反弹，就不错的反弹。只是要注意的是，这一次的状况跟上一次状况又有一点不同，因为我们上次是在近期的多空持仓人数比的相对高位的位置，相对高位它本来就是有一个物极必反的效应，所以它可能就会倾向于下来。那并且这个它的头部是渐渐往下的嘛，就是它的反弹是越来越没力的，那它往下概率比较高了。那它现在刚好是在近期的这个摆荡的中间的位置，所以它其实是可上可下。那有可能会不会在这边撑住，然后继续往下，那就是价格就继续往下，也不是不可能。所以目前状况的话，我们可以说，其实可能近期又会有一些相对大的一个波动会出现的可能性是有的，因为它又临近这个关键点位了。只是目前是跌破状况啦，所以它可能往上的概率会稍微高一点。对，不过我们还是要紧盯的盘面，看看这个多空持仓人数比最后会不会忽然收回，那就会往下，但是这样的波动可能会稍微大一点哦。那如果跌破的话，那也会有一些反弹，不过它是在这个多空持仓人数比的中线位置跌破的话，可能不见得会有上一次这样子6000点的行情出现，这个可能不太容易啊，不太容易。如果它是相对高位的话，它可能这个空间会比较大一点。所以目前多空持仓人数比，它整体来说大时间的框架来看的话，它还是个震荡上行的结构。震荡上行的结构代表是主力庄家偷偷离场在出货的现象，短多长空，因为它可能跌破的概率是稍微高一点。那整体来说还是一个这个偷偷吃货的状况。那我们再看一下资金费率的部分，资金费率目前是在 0.0068， 是小于诺莫值 0.01， 所以它是有提供多头上涨空间的，所以资金费率是一个看多的讯号。好，那我们再回到比特币的 K 线图。那上一次其实这个反弹是来到了这个下降通道的中轨部分 106,200 左右，那它现在又被这个下降通道下边缘线挡住了，它目前还没站回去，所以如果真的要看多的话，至少它还要先站回去这个103800、103700这样的价位嘛，那目前还没站回去，所以也不用太积极的去看多啦。对，所以如果到时候跌破的话，可能也要等涨上去再做多也可以，也不晚。对，目前它是有受到下降通道的下边缘线有压制的现象。那我们看一下我们团队做的量化指标 BTC Emotional Trading Index， 你可以发现目前 Emotional Trading Index 还是大于0的。我们之前有讲过，大于0的状况代表市场上还有许多的废性多头资金，比特币的庄家就会更倾向于这个洗盘和下跌。那之后就算有反弹，都有高概率会吞没嘛。那其实我们可以回顾一下这件事情是不是以前是这样。你们可以看一下，就是我们从近期好了，近期来说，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是负的，它这个一涨上去之后，就是它穿零轴往下涨上去以后，它就没有回到这边穿零轴往下这个价格，穿零轴往下的时候，那代表我们可以买入这个比特币。那这边买入的话，它其实比特币价格就再也没有回到这67000这样的价位，它就没有再回到这个位置。那这边如果是穿零轴往上变成正的时候，这边就是一个盘整区间或者是一个下跌区间，它这边的上涨都会被吞没，这边的上涨都会被吞没，直到这个 Emotional Trading Index 传一周往下的时候，这边的上涨才没有再被吞没掉了，这边上涨就没有被吞没掉了嘛，对不对？一旦这边的 Emotional Trading Index 又传一周往上了，传一周往上之后，又变成一个震荡行情，那所有的上涨都被吞没，其实我们这个指标还算不错啦，就是可以精确的看到说目前的做单的这个大趋势的想法会是如何，就是 Emotional Trading Index 大于0的时候，
emotional trading day 大于0的时候，我们就是这个，如果你要做多，那你可以做个短多，那或者是开的这个杠杆数可以少一点，就是降低一下风险，因为最后会被吞掉的可能性是比较大的。你可以看到近期其实也是蛮准的，它大于0的时候，你做多的话，它其实都是被吞掉的，它的这个上涨都是被吞掉，那近期也都是被吞掉。如果好机会做多行不行？可以啊，就像我们上一次这个11月9号下午3点的时候发的文章，其实那时候做多也是一个不错的机会，只是它最后还是会被吞掉。你看最后也是被吞掉，它在这个礼拜3的时候，就是11月12号的时候，它也是把它吞掉了。所以现在之后如果还有反弹，大概率又会吞掉。所以如果很习惯做空的朋友，反而你可以在上涨的时候，你再找个机会去做空，因为它大概率又会把它吞掉。状况大概是这样，所以目前的 emotional trading day 它是一个看空的讯号，就是大0的时候，了不起，它会是一个盘整的状况，因为它的上涨都会被吞掉。单纯看一下 K 线部分的话，成交量部分，那空头还是一样，这个比较有优势的，近期的空头它是量能是比较足够，那也砸得比较迅速。我们刚刚讲 emotional trading 它是大于0的，所以它其实现在上涨对多头并不是一个好的现象，因为之后吞掉的可能性是比较高的，所以倒不如我们还希望这个空头来帮忙啊，赶快把这个价格打下去，把这个 emotional trading index 洗到穿一周往下 ，emotional trading index 大于0，没有趋势多的可能性，就是这个趋势多的可能性是比较低的。那对，所以其实我们现在多头是需要空头来帮忙，不需要等到这个空头把这个盘面洗得够干净，那我们才有可能会有一个比较好的做多机会。那也符合我们今天的这个主题嘛，就其实多头是需要空头来帮忙的，目前状况是这样，所以空头要加油啊，空头要加油。对，如果没有洗干净的话，对多头也不是一件好事啊，对多头也不是好事，你就做个这种反弹比较辛苦啊，因为你要点位到了，你要记得要赶快平仓，不然的话又是爆上去又爆下来。对吧？好，那我们看一下比特币 ETF 的部分。比特币的美股 ETF 可以发现呢，近期它在这个11月11号的时候，也就是礼拜2的时候，它又重新买入了5亿美金。对，那不过在隔天，就是在礼拜3的时候，11月12号的时候，又卖出了将近3亿美金。所以整体来说，其实还是一个偏卖方居多一点点啦，因为它的卖方的连续是比较强。那有零星的这个买方，那所以买方虽然这个量也没有那么弱，对，只是有一点像是焦灼的状况。目前的话可能会比较倾向于多空持平的状况，没有特别的看多，也没有特别的看空啦，因为它空方之前的子弹已经用了差不多了。那我们再看一下以太币的美股 ETF， 以太币美股 ETF 会比这个比特币还要不好一些，为什么呢？因为它的在比特币11月11号它是买入5亿美金的，但是以太币它却是卖出1亿美金的。在11月12号礼拜3的时候，它一样是卖出2亿美金，所以近期没有什么比较大量的买入，反而都是一个卖出的动作，所以也是为这个以太币抽血的，所以以太币状况会比较差一些啦。对，美股 ETF 对以太币的看法是比较差的。那对比特币的看法的话，是现在目前是比较焦灼的状况。美国的 Inflation Index， 美国的通膨指数它前阵子最高点来到了 2.7 那时候是11月2号。那目前到这个11月13号的时候，它回到了 2.55， 有稍微缓缓的回落一点点，但是整体还是一个向上的趋势当中，所以代表美国的通膨其实是越来越严重。对，所以其实对后续的这个量化宽松和这个降息的执行可能会有一点影响，所以目前这个数据还是有一点偏空的。好，这是今天11月13号的更新，希望今天内容对你有帮助，记得按赞分享，开启小铃铛，也真心祝福有帮我按赞的朋友们早日发大财。那一老大的 LINE 社群已经上线了，有兴趣的朋友可以来看看。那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